feel the waves cut through me, hypnotized by the sounds I'm breathing in. Hold tight, hold tight, chemicals collide. Hold tight, hold tight, hold tight. Dripping lights paint the skies, all because of you. Dripping lights paint the skies, only you.是全新改版啊，还有这个购买这个办公室的停车场，号称有60台车的位置。那首先选这个办公室地图，选它，然后这里可以选购买，购买车库要115万。那内装的部分啊，它有就是有4种款式可以选，我先选这个。哦，这边有灯光，应该就是里面内装的灯光吧。我这边都稍微看过了，那我就先选这个。然后招牌的部分不是选这个，那你就看看个人喜好。价格差了一点点。然后它一共有3层，那第二层的话。这边记得要打勾，不然没办法勾选。然后我就选不一样的内装，灯光也是，招牌我就选原本的。然后第三层的话也是，随便选一个啊，这里要打勾。然后选第三个。它一共有3个圈圈，一个圈圈，就是它有分 1A、2A、3A 这样子。那再去改装布的话，就看你个人喜好喜欢什么颜色。那我就一样，这里要打勾才可以购买。那总价格就在这里，所以购买这个车库呢，就要579万，还蛮多钱的哦。那我先买了。它会有一个确认的表格出来，然后按购买，然后设定导航点，我就可以去看一下我的购买的车库。那之后如果你要搬着车子移过去的话，你可以叫你的助理帮你拿车，我觉得这还蛮方便的一个方法。来车超快的，车库吗？哦，原来是这里。从这边可以选啊，1、2、3层，然后再去改装库看看。它应该有另外一个门可以进去吧？哇塞！
楼梯可以上来看我的车，像楼中楼一样的，然后也看到其他不同的车款。酷。电梯啦，可是要怎么用？车库了，在旁边而已。哇，进来就撞到。啊，先放第一层好了。哦，真的是电梯耶。它是自动的动画的，哇，是哟、哦！按十字键可以改装车辆。因为这台都改的差不多了。我稍微看一下，我来换一个导流板好了。听说可以叫助理去牵车哎、目前看起来是没有，那我晚上再试一下咯。那今天实况到这边，我们下期再见咯，拜拜。